慈济人关怀虎门三东老人院的这一天，陈寿云早上6点就出门，总是第一个来报到，挨家挨户为长者们打理门面。这一次家人也一起来帮忙，很开心啊！现在姐姐都每个月帮我过来一起做。还有马红英，还记得这位被严重烫伤的小女孩吗？在亲子班志工的陪伴下，和姐姐以及妈妈一起来做志工，也在大家的见证下表达了对妈妈的感谢。好，谢谢妈妈，啊、哦，太棒了！一、二、三。多年来，慈济定期来关怀，每一次的感动都不同，参与的志工也越来越多。这一次有80多位，除了广场上的活动，也协助行动不便的长者清理环境，为他们浴佛。这些活动让第一次参加的张丽华印象深刻。这个自治的话挺有意思的话，这是励志的话，我们一辈子都会这样做，坚持这样做，所以才用这个字。广州慈济志工则是坐着船来探望住在新沙医院的长者们，李梦丽就是守着一份承诺而来。第一次我来到，看到来到这边，看到老人家的手指甲都长肉瘤去了，我觉得看着挺难过的。然后我就下定决心，以后只要有时间，我一定来。每一次的付出，看见的、感受的都是无限的欢喜，也转化为下一次要再来的动力。大安新闻，真善美志工广东综合报道。